你武功差，我不欺负你，我蒙上双眼跟你打。哼！哎，你看你，把眼睛蒙起来了。哼！哎。 只要能赢就行，谁在乎 baby 不 baby 的？耍阴招是谁？一点都不公平！赢了也不光彩。是啊，不是，这不让人笑话吗？逗什么家伙呀！我说你们别笑啊！哎，这场相不本来就是我跟他私了，本来也没有什么规矩，能赢就行啊！这什么歪理呀！来来来，这一次我可不知道要搁到哪里喽。 你让姑娘家打相扑吃沙子，这是爹温柔打你的。在我两个哥哥中间挑拨离间，这是爹我跟他们还你的。 小石头呢？娘子，你不是来看我的，你看我这都受了一身的伤，你也不关心一下。我为什么要关心你啊？你做坏事在先，受伤也是你活该。小石头要是受伤的话，我饶不了你。温柔，小石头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担心你啊，你没受伤吧？我没事儿，让我看看。哎，我真没事儿，我怎么可能受伤呢？ 你就别操心我了，我今天肚子饿了一天了，我先吃饭吧。好啊。这里面是什么呀？这里面有什么呀？是不是里边上东西了？啊！
怎么会有声音？有人的声音，怎么会有人的声音？去看看，去看看。这是雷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有水没有？有没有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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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帮帮忙啊！有没有水啊？别跑行不行啊？帮帮忙！马上就要炸了！那有水缸，那有水。谢谢你啊，兄弟。不用谢。哎，把刺客拿下！哎，我不是刺客，管你是不是刺客，拿下再说。下！酒在桌上，刀在手边。雷总堂今日叫我来，是叙旧，还是杀人？杀人嘛，也行啊。那杀谁？当然是你了。那就不劳雷总堂动手了，我就只不过是个废物，不碍着您什么事儿吧？你跟我这装什么装啊？天底下知道关七没死的，除了我不就是你吗？小侯爷，你把关七放出来，害我不浅呢、啊。怎么着，不甘心了？既然雷总堂都已经知道了，那我也没什么好遮掩的。世间但凡所有的酒局都是如此，有人上桌喝酒，就有人站着伺候。可总当那个伺候的人，试问雷总堂，你甘心吗？酒局上有几把椅子，那都是有定数的，你想坐上去就得把别人挤下来。试问谁愿意当那个被挤下来的人呢？我给过你机会的，就在这个破板门，是你自己不来呀、啊。如果当初能够把苏梦枕杀了，就算你不求着要，也会有人给你送上一把椅子。可是现在，我劝你老实点儿。你做什么我管不着，可是你别打我六分半糖的主意，要不然我把你做的事情报上去，这些年你也就白忍了。小侯爷，当个废物活着总比死了强吧？相信这个道理小侯爷是懂得的。